大家好，我是萨姐，今天和大家分享如何制作日式冰乳酪蛋糕，带着淡淡乳酪味的戚风蛋糕和浓郁的冰乳酪馅，又绵软又香滑，绝对不要错过哦。先来制作一个6寸的乳酪戚风蛋糕坯，取2颗大号的鸡蛋，要做到满模的状态，每颗最好65克左右，分离蛋白和蛋黄，可以用冷藏的鸡蛋。蛋白室温下放一会儿，会更容易打发。室温下已经软化的奶油奶酪，隔热水继续软化，搅拌成顺滑的奶酪糊。倒入常温的牛奶，避免用冰牛奶，以免与热的奶酪糊混合产生颗粒。搅拌均匀之后，倒入植物油。大约搅拌半分钟至1分钟，就可以达到水油不分离、乳化的状态。接着倒入蛋黄，搅拌到顺滑。分2次筛入低筋面粉，用 Z 字来回搅拌的方式，搅拌到完全见不到面粉颗粒。顺滑快速流下的状态就刚刚好。做好的蛋黄糊可以放入冰箱里冷藏一会儿，这时就可以开始预热烤箱至145度。蛋白里倒入少量的柠檬汁，让蛋白霜更加的稳定。具体蛋白的打发可以观看我之前做的一期视频。先中高速打发，让大量的空气进入蛋白，体积明显的变大，出现很多大气泡。这时加入1/3的细砂糖，继续中高速打发，蛋白霜里的气泡开始变得细腻起来，有轻微的纹路。再倒入1/3的糖，改成中速搅拌，直到纹路明显变得细腻。提起搅拌头是比较坚挺的大弯钩状，也就是平时我们说的湿性发泡。倒入剩余的糖，转成低速搅拌，蛋白霜出现非常细腻的纹路，色泽光亮。记得最后一次加入糖之后，就需要不时的提起搅拌头，以免打发过度。今天需要打发成中性发泡，也就是这样的小弯钩状。取1/3的蛋白霜拌入蛋黄糊里，由下至上的翻搅。搅拌好之后，直接倒入剩余的蛋白霜里。很多朋友在这一步没有操作正确，就很容易消泡，表面出现非常多的气泡，质地也会变稀，烤出来蛋糕高度不够，或者非常容易塌陷。要做好戚风蛋糕，这一步是关键。对于翻拌手势不熟的朋友们，可以先用手动的打蛋器进行翻拌，不容易消泡。最后用刮刀把碗的边边角角和底部的蛋白霜彻底和蛋黄糊混合，这样就可以避免布丁层的出现。现在的蛋糕糊应该是十分顺滑的状态。用一个6寸活底的戚风蛋糕模具，倒入蛋糕糊，比较稠而且顺滑，大约7到8分满，轻震几下去除小气泡。再用牙签将表面划几圈，变得平整。放入烤箱下层或者中下层，145度烤至40分钟。这个蛋糕我们需要表面比较干爽，而且上色可以深一点，调至160度，再烤至8到10分钟。趁着烤制的功夫来做奶酪馅。室温软化的奶油奶酪隔热水软化。如果想要更好的口感，可以用1半奶油奶酪1半的马斯卡彭，搅成非常顺滑的奶酪糊。加入糖粉，搅拌融化，最后倒入奶油。因为不同品牌的奶油奶酪和奶油的稠度都不一样，所以奶油最好分几次加入。做好的奶酪馅提起搅拌头是倒挂的三角形，会很缓慢的滴落。如果奶酪馅太厚，
口感就会比较腻，可以加入多一点奶油，而太稀的话，挤入蛋糕里就会挂不住，可以加多一点奶油奶酪。奶酪馅做好之后，放入冰箱里冷藏。出炉之后，蛋糕轻震1到2下，震去热气，翻转模具，在架子上放凉，放凉大约需要1个多小时。彻底凉透之后就可以脱模。搓掉蛋糕四周多余的蛋糕屑，分割成4等份，在每块蛋糕中间割1刀，将奶酪馅倒入裱花袋里，每块蛋糕的夹心和两边都挤上，抹匀。两边蘸上一层薄薄的奶粉，如果还有多余的奶酪馅，在蛋糕十字开口的位置也可以挤上，表面撒上一层奶粉。这款蛋糕做好后冷藏1小时左右，口感更加冰爽绵软，奶酪味十分的浓郁。大家喜欢的话，在家做完可以发作业到我的 Facebook。 最后做一个小小的总结，加入奶油奶酪的蛋黄糊是顺滑流动的状态，如果太稀，蛋糕不容易烤熟；太稠的话，蛋糕糊容易消泡。这款蛋糕的蛋白霜可以打发成中性发泡或者干性发泡，干性发泡蛋糕口感会干爽一点。这款蛋糕烤制的温度会比平时烤制戚风蛋糕的温度稍高一点，希望上色深一点，而且表面干一点，这样装饰的时候撒上奶粉就不会粘在表面。不要担心蛋糕表面的开裂，撒上奶粉之后看起来比完全光滑的表面更让人有食欲。想要更好的口感，奶酪馅可以加入1半的马斯卡彭奶酪来替代。马斯卡彭奶酪不用室温软化，奶油奶酪软化成奶酪糊之后加入混合即可。我是萨姐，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离开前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和按下小铃铛。有问题也可留言给我，其他视频请进入萨姐的南腔北调观看。我们下集再见。